不定代词 both、either、neither、none、all 这五个单词到底该怎么区分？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啊。首先呢，咱们先看一下前三个单词。第一个单词是 both，both 两者都。either 这个单词也可以读 either，either 两者中的任何一个，这个单词读 neither 或者说 neither 都是可以的啊，两种发音啊。第一个，你看这看这三个单词啊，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点，咱们发现这三个单词都有 th，对吧？都有 th。咱们之前学拼读的时候，咱们说过啊，th 它是不是有两种发音？它是个姐妹音，可以发 th th，也可以发 z z z，跟 s z 很像，两种发音。那既然是姐妹音，是不是两个？所以说它们三个都跟两个有关系。记住，看到 th，它们都是跟两个有关系，都是两者。啊，咱们分别一起来看一下 both。那你听它的发音跟咱们的汉语 boss 是不是很像？那既然提到了 boss 了，那是不是得是两个人或者说两个东西才能 boss，对吧？所以说你看这个例子。Both of the two boys are clever。这两个男孩都很聪明。既然是两个，那所以说咱们应该用复数，对吧？这个单词是 either。你看 either 一个，对不对？那就是两个中的一个。它的发音是不是 either，对吧？那看一个例子，Either of the two boys is clever。这两个男孩中的任何一个都很聪明啊，任何一个都很聪明。咱们提到的是一个，所以说咱们用 is 啊。注意啊，either 是两个中的任何一个，一就是一个。对吧？因为有 th 是两个中的一个啊。最后一个单词是 neither，你看 no 是不是 no 的意思？就是不。那 either 是两个中的任何一个，那不是两个中的任何一个，那不是两，那就是都不呗。两个中的都不啊，记住 neither 就是都不。比如说 neither of the two boys is clever，这两个孩子都不聪明，都不聪明那就没有一个聪明，那就是单数，没有一个那个不可能说它是复数呀，对不对？注意啊，咱们用单数。好，最后看最后两个单词，none 是不是也有个 no 就是 no 的意思，不，啊，就是都不，三个都不。为什么它是三个都不啊？none 你听它的发音像不像咱们的数字 nine 九那个数字 nine，对吧？跟那个数字发音很像。那既然是九个，那肯定是，对吧？大于两个，那肯定是大于等于三个的，都不啊，这样就记住了，是不是？通过它的发音记，nine 跟 nine 很像，跟九那个数字很像，所以说它是大于等于三个的。比如说，nine of the boys is or are clever，这些孩子都不聪明，都不聪明。这里用 is 用 are 都是可以的，只有这一个单词是特殊的啊。nine 后面用 is 或 are 都可以，所以说你不用怕会用错。最后一个是 all，你看这个单词是不是有三个字母呀？对吧？三个字母那肯定就是大于等于三个的，可这样去记一下，all 就表示都啊，大于等于三个的啊。比如说咱们经常听这么一句话，就对吧？比如说 all in 啊，我全都要，我全都下了，对吧？咱们打扑克牌的时候，经常会说这，听别人会说这么一句话，肯定不只是两个，肯定超过两个的，大于等于三个的。比如说，All of the boys are clever，所有的男孩都很聪明。因为是所有，所以说咱们用复数 are，这样咱们就把这个单几个单词给它区分开了，对不对？最后大家再注意一下，这个 both 跟 neither 它俩是相反的，both 是两者都，neither 是两者都不，all 是都，三者都，三个或三个以上都，none 表示三个或三个以上都不。这他们两组都是相反的啊，最后咱们再巩固一下，both、either 还有 neither，他们都有 th，他们是姐妹音，所以说都是两个两者，both 是两者都，因为 boss 了，两个抱在一块儿，对吧？either 就一个，两个中的一个啊，neither no 就是否定的不，两者都不啊，nine 跟九这个数字很像，nine 肯定是大于两个的，对不对？大于等于三个，all 就是 all in 啊，我全都下了三个字母，对吧？大于等于三个啊，这样你记起来是不是就更简单方便一些了呀？赶紧去记一记吧。